好，我是开小米，今天要教大家的纸飞机哦。首先对着，是不是这样了？是。好，这样了以后再压压，然后呢，再这个三角形，这样子。再折三角形吗？不是，是这样子。再折进来。对，再折进来，然后另外一个也再折进来，对，这样。等一下，这样是不是很像火箭？是，很像。然后再这样子，再这样子，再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对。折到这里了，这样。打开吗？是。这样子，再这样，再这样，再这样子，然后呢，再这样子，是不是很像纸飞机？你本来就在折纸飞机，不是吗？是不是很像这样？哇，成功了！然后才不是这样成功，是然后再这样。是。这样了。是。好，接下来我移到这边来了。好。怎么设你们知道吗？不知道。好，爬上沙发来。爬上沙发。1、2、3。哇，真的飞走了耶，好厉害哦！你没有说纸飞机成功？纸飞机成功了。耶！